等一下，好，我们看这个齿盘，它没有锁紧，你看这样子摇，它都在晃动。我是左右摇而已，都没有锁紧，就是有点夸张。你这边是不可能松的，因为它都卡住了。好，来，然后重新锁紧的话，我们就是要把这个防滑的这个先敲下去。太多了。这样我们再晃就晃不动了。然后接着，我再把刚刚的这个敲回去。如果你们有要换碟盘的话，不换这个后齿轮的话，那就是像刚刚那样，只是把螺丝拔出来，然后齿盘装上去，然后再把这个防松的这个垫片装回去，然后再上螺丝，再敲起来就可以了。好，阿刚就示范怎么，其实比较困难就是把这个敲下去的，对，有些人可能不知道怎么做，这颗没敲到，你有两颗没敲。这个不用了，那不用了，敲一边就好了。是哦，也放着，完全不要放。刚刚那个，你看，差很多。那这次的齿盘安装教学就到这边了，拜拜。